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微传渔夫，欢迎收看今天的深度报道节目。我们分析新闻事件，透过表面现象抽丝剥茧，梳理出内在的逻辑，挖掘出背后的真相和本质。那么今天我的老搭档朱丽叶姐姐她身体有点不太舒服，有些感冒，那么我们权衡再三，一定要让她休息，因为她身上的工作很多，所以说今天是渔夫我一个人来担纲。然后我们今天聊聊历来中共的三中全会因为今年这个20届三中全会可能开始我们都是应该觉得会备受瞩目的，但它悄无声息的就开完了。而加上开会期间的这种小道消息满天飞不免就让人感觉十分的诡异。那么这一次的这个会议能给中共续命吗？那么按照老习的作风这一次的会议又会怎样一个终结呢？我们今天的264期就来好好聊一下诡异的三中全会但是大家看到这个中是终结的终，也就是说中共真的快要终结的那个意思的三中全会。然后我们聊一聊三中全会的一个历史的重要性。千呼万唤使出来的20届的三中全会我们请导播可以切一下今年的三中全会的点点画面我们都知道从2023年以来，其实外界一直在猜测中共20届三中全会会何时召开。因为自从1978年底的中共11届三中全会以来，它历次全会一般是在逢3以及8的年份召开那么唯一的例外是1984年的中共12届的一个三中全会呢，它是直到今年的4月30号，中共政治局才决定在7月召开会议，也就是随后在6月底公布了一个具体的会期。然后我们也聊聊今年的这个三中全会我们先把这个三中全会要把这个概念讲一讲。其实三中全会是指什么？是指中共某届全国代表大会选出的中央委员会召开的第3次全体会议的一个简称例如上周召开的是20届的三中全会，全称是中国共产党第20届中央委员会的第3次的全体会议。那么一般中共的全国代表大会我们都知道每5年召开一届，每一届呢会召开若干次的一个中全会。那么第一次是一中全会，那么第二次就是二中全会，以此类推。然后我们知道的是什么从1970年代以来我们梳理一下中共11届全国党代会以来的历次会议，我们发现就是说差不多所有的党代会议就是全体代表会议差不多要开7次全会，已经形成了惯例。那么主题内容呢其实是有规律可循的然后我们讲到了今年的20届大会本来是以为去年的年底要开的，因为是2023年要开嘛，但是是直到今年的4月30号才决定是7月召开，然后6月底公布。我们当时也有讲过这个事情。然后我们讲讲就是说这7次全会，也就是说每5年有一届全国人大代表大会之后，会这些所有的代表差不多要开7次会议然后的话一中全会我们就去查询了一下，一中全会一般是什么？在中共全国党代会闭幕后就是立即召开，也就是全国代表大会召开之后，然后主要是进行人事的一个安排主要进行一个人事安排，那产生什么中共的什么领导机构比如确认政治局常委人选以及中央书记处成员和中央军事委员会组成人员，这是一中全会。然后二中全会呢一般是在什么？在全国党代会的第2年春季，也就是说全国两会前召开，然后通常为就是全国人大、全国政协和国家机构推荐领导人选。好，我们再讲的是三中全会呢，就是一般在第2年的秋季，然后通常是就经济改革发展做出施政方针，一些具体的重大的转折性的决策多出自三中全会比如开启改革开放进程的第11届三中全会。所以我们今天重点聊的也就是三中全会。然后4中全会呢一般是在第3年的秋季呢，5中全会一般在第4年的秋季，6中全会一般在第5年的秋季，然后7中全会一般在第6年的秋季。然后重点是研究人事以及为下一代的党代会做程序上的准备。那么我们为什么要讲讲就是说三中全会比较重要我们今天
就来列举一下，因为文革之后一些具有重大转折性的决策，多是出自于三中全会。1978年的11届三中全会开创了谈改革的传统。之后的历届的三中全会基本上都是以改革开放为主旋律，那么推出了一个个事关中共国的全局宏观战略的一个重大决策。那么在改革开放以来在中共的党史上，三中全会也通常会伴随着重大的政策和人事变动、外溢效应，也就是说跃出了中共国的国界。然后我们请导播切换下一个 PPT 下一个 PPT 就是说1978年。那我们看左边这个11届三中全会后不久，中共国与美利坚合众国，也就是说跟美国建立了外交关系。那个时候我们都知道邓小平78年跟美国建立了外交关系之后，接下来没有多久因为有了美国的背书，跟美国都建交了，然后的改革开放或者是怎样。当然我们知道中共的改革开放只是把经济稍微开了一点窗，但是政治没有怎么改。但是我们可以看到1978年，也就是说11届三中全会对于中共国的未来发展有多大的关键就是说那个时候就开始要改革开放。然后再看到第二章就是说1993年14届三中全会它是决定建立什么社会主义市场经济体制然后这是对冷战后时代中共国融入全球化，就是说产生了一个重大的影响。所以说最有名的是什么？1993年就是说包括就是说到2000几年我们都知道就是老姜的这个年代最有名的这句话就是什么？就是说闷声发大财也就是说这就是姜时代，也就是说他那个时候在三中全会已经就定了一个调，就是说几乎就是说要搞一个所谓的社会主义的市场经济体制。当然我们也知道姜的那个时代相对于就是说邓小平那个时代，也就是说这两个时代是相对于经济发展的一个高速期。闷声发大财对于很多中国人来讲他不会陌生，也就是说只要你赚钱或者是你改革，就是说黑猫白猫只要能抓老鼠就是好猫。那么江泽民就是说你只要管赚钱就好，什么民主自由你可以不要管。其实所以我们都知道中共他是用这种概念来就是说忽悠了很多老百姓。但是透过78年包括93年的这两届的这个三中全会，我们就知道三中全会对于中共的接下来要怎样走是有非常重要的一个意义。所以说我们今天聊到的这个三中全会对于这一次召开的20届三中全会，从之前公布的议程来看，会前我们也知道其实已经明确了要重点什么研究进一步的全面深化改革，推进中国式的现代化问题。那么我们也知道，因为有鉴于19届三中全会与经济改革无关使得今年7月份的这一次会议，就是说可能成为10年来第一个重点探讨经济改革的一个全会再加上我们都知道开会之前大家是就是说都在拭目以待，因为这3年以来中国国的这个经济急转直下，其实距离崩溃只差临门一脚，对吧？然后全世界对中共的这个脱钩链我们也知道是越来越多，所以外界也好，包括党内也好，包括中共国很多人也好，就是说对于这一次的会议是格外的看重，都希望中共有方法，或者说习共有方法把经济救起来。所以说我们再看一看就是说老习上台以后他其实对三中全会的一个态度，我们先来给大家也就是说来聊一聊。首先我们会发现习近平执政的第一个任期呢，就好像是2022年，就是说18大之后，他大致上他是遵循上去的一个惯例的，也就是说18届三中全会上，他也提出了什么所谓的全面深化改革，以及使市场在资源配置中起决定性作用。当然我们都知道2012年那个时候习他还完全不是由他说了算，对吧？他还仅仅是可能就是说兰普陀计划当中做一届就要下来的一个棋子，对吧？然后我们再看到了第二个任期，也就是说2017年19大之后，他就是开始打破了惯例。为什么？
因为他这个时候的三中全会在时间上是大大提前了。首先，本来是说在秋季开，但是那一次2017年他是在春季就召开了啊，是在2018年的2月就召开了，与二中全会仅相隔1个月，内容上呢也是打破了惯例，主要是什么？聚焦机构改革，并不是说经济改革，是机构改革，是从党到国家机构都有所涉及，然后力度也很大。也就是在这一次的三中全会的前几天啊，我们要记得这个时间点是2018年，然后中共中央提出修宪建议，包括取消国家主席的任期限制，在2018年的三中全会习已经在干这个活了。好，到了第3个任期，也就是2022年的20大之后，从时间上来看，本来我们说了是2023年底它是要开的，但是这次打破了惯例，大大推迟到了2024年的7月才召开，也就是说在党代会之后的第3年7月才召开，晚了1年差不多，甚至晚了超过1年，对吧？那么我们看到虽然习在2013年18届的三中全会他是宣布全面深化改革，可是相对于邓小平以及江泽民，包括胡锦涛执政时期，习所谓的新时代的什么内政外交路线其中不少改革举措，其实我们都看到，真的就是说在开倒车逆向改革。然后从18届三中全会之后，习开始成立了各种各样的小组，然后小组的组长都是习近平都是习近平。到了19届，又把这些领导小组升级为各种各样的委员会，然后委员会主任也还都是习近平。可是习当政这些年我们可以看到，真的是王小二过年，1年不如1年。然后习真的就是说，现在的这种形势已经搞得就是说，中共或者说我们说的地主家都已经快没有余粮了。他其实也都知道全世界包括全国都在看这一次的会议，然后看看他就是说在这一次20届这个三中全会会做些什么，能拿出就是说哪些措施来但是我们其实真的可以看到，就是说这次的三中全会有一些诡异，主要有以下几点我们稍微列举了一下。第一个就是说我们也可以先就是说在会议的第15号，我们都知道外网跟微信群里面就传什么习在三中全会上的会议当中摔倒，然后是疑似什么中风发作，还有传闻是什么习近平在会上突然趴在桌子上，什么脸部歪曲然后百度上中风然后这个什么搜索指数短时间暴增之后被封禁，微博上的中风已成敏感词。我们都知道，这就是海外很多伪类也好，或者是反习的就在放风说习中风了，或者是习这几天就是说没动静了就是这种。然后我们请导播切放下一个 PPT， 为了就是过了这段时间就是说为了证明自己没事，就在7月20号。习就去了越南的大使馆吊唁了那么阮富中为什么？因为这个越南的这个总书记听说是死了，对吧？然后为证明他自己没问题，那么我们暂时就是说还不能判断这个图片包括这些东西的绝对真实性，但是目前来看应该也不会作假但是我们就真的就知道过他一定要站出来，就是说证明自己没问题。那么急切7月18号开完会，7月20号他就要就是说给大家看一看，对吧？他去这个越南大使馆吊唁了，身体还很好，这真的是说在党的这个竞争也好，或者说反习的这个力量，让他真的有些警惕。那么这一件事我们之前其实也听文贵先生之前就爆料过，他本身身体并不好今年年初也有过手术，对吧？传闻，对吧？虽然他是贵为一尊，但是他的身体真的是他最大的风险也是政敌威胁他最好的办法。因为我们都知道他曾经在梁家河被撞到了脖子，对吧？这个脖子上一直还有脑袋里有那个可能的脑梗这些，对吧？所有的这些都有可能让这些政敌们随时有可能取代他然后我们再看一看第二个，就是说疑点或者是说就是说诡异的地方这一次的三中全会真的可以说是全程低调。会议4天，中共的喉舌我们可以看到什么环球时报或者是这个人民日报差不多都是静悄悄没有像两会时的直播，甚至是什么连现场的照片还有新闻稿都没有，好吧？
然后，如果和往届三中全会相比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消息是完全的，就是说封闭的啊。难道这个习真的也是要学抗日神剧吗？悄悄的进村，打枪的不要，对吧？然后会议期间我们可以看到的什么？北京的交通管制是格外的严格啊。像这样的会议，以往啊，至少要表现出什么党是团结的，领导是健康的，会议的决议精神是全党拥护的。但是这一次的安排，包括这种静悄悄没有声音，确实是跟以往完全不一样。然后还有一点是什么？就是说在会议的第一天啊，我们都知道官媒是有发表了一篇万字的长文，叫什么改革家习近平。但是之后居然会无预警的就会被消失了，而媒体引述原文的相关链接，结果变成了什么？就是说同日发表的另一篇习近平的序言。改革家习近平这一个万字长文居然就这样消失了，这是中共干的活，我们真的是觉得很神奇啊。然后从会议的官方通告还有会议决议里，我们看到的是什么？通篇都是在说改革。然后会议的通告里共有54处改革，决议里就更多啊。而且是在2024年7月16号的人民日报的文章中也鼓吹老习的改革，称其是参与了72次的中央深改委，就是说领导小组的会议，铆定了全面深化改革总目标，进行顶层设计，然后审议通过超过了600份的改革文件啊。指引各方面出台3000多项改革方案，可为什么如今中共国的经济会如此的一个惨啊？然后很多人就是说开完这个会之后，觉得这样一个诡异之后，还有的人就是说有可能就是可能啊就会彻底的一个绝望。但是我相信，其实爆料革命的战友啊，我们真的就是已经就是说早已看透这一切。为什么啊？这边要请导播为我们播放个视频一，因为啊文贵先生其实在几年前已经告诉我们，习他内心真的是要改革吗？还是真的要像就是说按照习的方式来改革？我们来听听文贵先生怎么讲。好，有请导播为我们播放视频一。习近平要不上来，共产党真灭不了。某种程度上说，上天真的要灭了共产党，才来了习近平。但是谁为习近平买单，那就看谁的造化了。被习近平弄死的人和被习近平洗脑的人，一定是有使命的，或者是你要还债来了。我们这些人肯定不欠他的，他欠我们的。没有习近平这些动作，咱灭不了共。他哪一样不做，咱都灭不了共。他不毁掉国内的经济，他不跟世界经济脱钩，他不搞那些疯狂的举动。每个独裁上去，先编造自己的梦幻故事，编着编着就神经人，我真的是上帝了，我真的是不死之躯了，我真的能拯救人类了，我真的无所不能了，我真的有上天旨意了。然后废掉上帝，让人民把心归于我。所以所有人的手段一开始洗脑废法，没有一个独裁者不是废法的。废掉法院，笼络民心，再不行种族仇恨，全部这入室。卡扎菲有钱了，放水了，有油了，支持这些运动员挑战美国，你不找死呢吗？人家里根说的话，永远不可能有一个人可以威胁美国，永远永远永远。完了，金家为啥能回来？金家就把握那个威胁度，他有收有控，没有真心想挑战美国，他是利用美国这个外敌的仇恨来转移内部的转移力，把所有内部的死人、吃人和所有问题转给美国人。一见美国人，金家就表示，哎，我们没有任何心思想灭你。我的朋友，包括原来英国的几个首相，包括英国 M16的人，是我安排当时去的北朝鲜。金正日、金正恩全家请到家吃饭，吃完饭晚上陪着送回酒店去。所有的话别都是对人家毕恭毕敬，客气到不行，说我们绝无意挑战美国。怎么能挑战美国？那我们不是蚂蚁挑战大象吗？怎么可能？但是我得这么说呀，北朝鲜不想挑美国，所以他活下来了。但习近平这是什么？习近平是真要挑战美国人，现在越来越明白，他真的想挑战美国，而且是跟俄罗斯一起来干。现在北朝鲜就躲一边，你俩大佬去玩去，我可不敢。拜托拜托，北朝鲜能活3代的原因在这儿。全世界全亚洲人最会不要脸，最会玩政治，玩多面手就是金家。所以说兄弟姐妹，当你看到这儿，你要一个根本的变化，习是真疯了，习是真要灭美，所有的独裁都是这个结局，疯了。好的啊，欢迎回来啊。中共国啊，就是在习太太的领导下啊，已与29个国家和地区签署了22个自贸协定啊。我们在 WTO 里面呢，我们只要按照国际的这种标准走了，你就不需要再跟那些国家签什么自贸协定，对吧？那么为什么我们可以看到全世界要和它就是说脱钩断链？我们可以看到习开了10多年的倒车了。那么这一届20届三中全会之后，一时之间他会改变吗？啊，回想起文贵先生，就是说之前跟我们讲过习，对吧？和我们近几年对习的观察，我们真的是有答案，就是说不会的。就像这个2021年11月份这个文贵先生这个一个就是说视频，就是说讲得很清楚了，对吧？
习当初如果不上台，真灭共还真灭不了，因为习他不仅是要毁掉国内经济，同全世界脱钩，而且还要将自己神化，废掉法律啊，妄图挑战美国。他真的不像朝鲜的金三胖那样啊，因为金三胖他是玩多面手，他是玩政治，他只是真的就是被俄罗斯也好，被中共也好，没有办法，必须跟这些流氓一起玩。否则的话，这些流氓会先把金三胖给灭了啊！我们以前听过很多直播都知道，但是这个习他是真疯了啊，所以他有一点来说，他可能也真的是战友啊。然后我们也可以看到啊，这一次啊，什么改革家习近平这篇文章的下架，其实已经就预示着其他人想要的改革，就是说我们普通人要的改革，老习不会给。老习想的改革跟我们想的改革是不一样的，大家要搞明白。最重要的是什么？习的身体和他接班人的问题而言啊，他的改革也不可能像全世界人的那种改革一样啊，经济更透明，政治更透明，言论更自由，或者是与国际接轨，绝对不会的。加速师只能继续猛踩油门，然后直到车毁人亡。然后我们接下来再聊下一个话题，就是说这一次的这个会议会如何影响之后的中共国？因为这次的会议真的我们可以好好聊聊。从本质上讲，这真的是一届彻彻底底的三中全会，也就是说终结的终，好吧？从开会前啊万众期待啊，到以党八股的结束，就是看到啊。官方文件里都是就是说官话套话，没有实质性的措施，也没有任何可以执行的那些细则。不过啊，通篇都是概念，所以就是说其中的这些内涵可以延伸的范围很广，而这恰恰是最可怕的啊！就好像啊，就是终结了所有中共和老习的幻想，就是每个人啊。因为什么？习他是要做到底的，习他的独裁和改革本身是矛盾的。所谓习口中的改革，我们真的没有必要听了啊，我们待会接着聊啊。也就是说，老习就不想再讲实话，也不想分享经济啊跟政治了。无论你是谁啊，就是高官跟红二代也好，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次会议开完，相信大家都明白了。然后我们要讲的是什么？再换一个思路啊，你们。三中全会是闭幕了啊，但是我们看到国内的话是水深火热没有结束，就好像上半年啊，中共官员频繁落马，还有底层老百姓上演的这种就是说社会戾气来看，这个社会的这一种互害是不可避免的啊，就好像我们前段时间有做节目有讲到，这个上海帮啊，或者是说上海的那些官员，对吧？15名官员就短短几个月内就纷纷的落马了，对吧？然后我们也可以看到，随着习的进一步的集权，还有中共国经济的无法挽回，这种现象只会越来越严重啊。而这个我们再想想啊，习他为什么要重拾枫桥经验？那不就是要回到人与人之间那种相互接花的一个时代嘛？所以说我们现在就是说换个思路，我们不要按照自己的想法来，我们按照这个习的想法来想啊。为什么这样讲？就好像习他说的要深化改革，是加强中共对中共国的控制，也就是说习家党要更加的控制，而且他说的是推动现代化啊。推动现代化，它不是为了给老百姓福利的，它是用什么？因为中共或者习家党要对中共国来控制，那么一定要用更加现代化的这些工具或者武器来控制。大家有没有考虑到是这样？所以我们既然从这次会议中看不出什么，我们就可以往前看看啊。6月27号，中共政治局开的会议，该会议是讨论，就是说提请20届三中全会审议的文件，然后我们对比一下前后。我们就发现啊，有很多我们可以细究的，就好像它里面有提到什么国家治理体系和治理能力的现代化啊。然后在过去，在习近平执政之前，这两个提法有，但提的不多，而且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是什么？治理体系是治理的一套方案，或者是治理的原则。但是我们现在知道什么？习在大推什么数字人民币。大数据监控等等手段啊，相辅相成。一个数字人民币，我们都知道这是对付谁的？那就是老百姓啊，还有那些贪官呢，有太多现金，你这些数字人民币到时候，对吧？还有这个新版人民币，这不对付你们的吗？包括大数据监控，这个金税世纪推出，我们都知道，金税世纪推出大数据 AI 数据，每一个人你想要再避税已经不可能了，对吧？还有什么要文件中提到什么创新重要制度？
我们就讲到，就像我们画面当中，现在已经警税合作中心都已经成立了，这样一个单位是干嘛的？到底是行政机关、军事组织？没有人能准确回答啊。但是这个东西就现在，你要是逃税，现在可以警察跟着税务机关一起来对付你。你想想，你普通老百姓，你能够受得了他这种对付吗？对吧？一个税务机关已经让你没有办法了，还有一个警察来对付你，对吧？所以说，这种警税合作中心创新的重要制度，对付谁的？又是对付老百姓的。然后我们再看看什么发展和安全的关系。在中共政权以来啊，在外资的或者是私企啊建立党支部，在外资建立党支部是没有的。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在其现在啊，今年7月份啊，已经在上海已经开始试点了，在各国也会接下来很快试点，在外资企业私企设立党支部。那么也就是说，要把外资的这些员工都管起来，用党来管起来。所以说，这就是习的要改革。他改革是怎样？用更多的方法，用更高科技的方法来加强对中共国的管控，对中国老百姓的管控啊！你们有没有理解？所以说，战友们也好，观众们也好，这就是习要的改革啊。然后我们再看看国内的政治，对吧？从这些事情的发展来看，我们相信啊，接下来老习只会更加的一个集权，即使他现在有接近老毛的潜力了啊，但是他毕竟是不稳的，因为他没有毛的那种威信啊，所以老习的目标我们可以真的是可以判断出新疆模式全国化啊，然后中共走向朝鲜化啊，习尊和家天下这些郭先生之前也都跟我们讲过，也就是说他非常羡慕金家对于就是朝鲜的那种控制。那么想想老习的这个身体啊，就是说悬而未决的接班人，肯定之后他要大开杀戒啊，然后对习还有中共抱有幻想的这个当官员啊，包括这些红二代，真的要三思。我们请导播切下一个 PPT。好，我们不得不讲啊，在中共20大上，对吧？这个叫谁？这个胡锦涛作为习的恩人，他是怎么对待的啊？直接把他嫁出去，对吧？然后我们可以看到李克强，对于习来讲，他已经是算是夹着尾巴做人，但是我们都知道，他也依旧是这样的处死，我们都知道背后又是谁干的。然后还有下一张 PPT 也可以看一下啊，请导播继续切。啊，这张图片大家都知道啊，就是说江泽民过世了，本来是说好的水晶罐，对吧？但是结果他的骨灰被扬在了这个黄浦江，而且他的儿子还被蔡奇抓住来撒骨灰，这就是中共的这一些就是说党魁们被习这样收拾的一个下场。然后我记得文贵先生有讲过，就是说这场杀戮真的没有办法停下来，在中共20大上啊。全场几千人眼睁着看着胡锦涛被习这样一众打手耍流氓啊，就是说所有在场的人没有出手的人，以后全部都会后悔，一个一个排着队被习来收拾。现在我们看王岐山也好，孟建柱、汪洋啊，他未来一定会被抓。韩正、曾庆红，你们准备好了没有？所有的这一些啊，我们都知道中共的这样一个体制啊。选出来了一个最残忍或者说最翻脸不认人的习之后，现在这个习在20届3中全会之后，他这个屠刀只会举得更高，所有对付的人数我相信只会越来越多。好的啊，我们接下来啊，我们进入下一个环节，我们请导播切换下一个 PPT。好，这就是也就是说7月21号啊，就是说中共中央啊，中共的中央啊，关于进一步深化改革啊，推进中国式现代化的决定。然后的话，这就是说第3次全体会议通过的所谓的这样的一个决议。大家看一下啊，就是说总共大概15项，我就认真看了一下，大概是第2项，什么构建高水平社会主义市场经济体制，然后第5项健全宏观经济治理体系，以及第6项完善城乡融合发展体制机制啊，这一些哦，大家可以去细读，我们这边就不细读了。然后就第14项持续深化国防和军队改革啊，大家都知道啊，中共
就是说习在6月份出台的已经是有那个就是说要军管化的那个措施已经出来了，包括第15项提高党进一步全面的深化改革，推进中国式现代化的领导水平。就这2段我们就知道习他要做的是什么，要加强军队的管理，推进这个中国式现代化的领导水平，那就是说以习为首的这种领导化也绝对不是说真正的以国际接轨的，而是中国式的现代化。所以说我们就好像讲到请重提公有制，就好像我们知道的第2点的，就是说构建高水平社会主义市场经济体制。其实我们就知道这是毫不动摇就是说好像他讲到是毫不动摇要巩固和发展公有制经济。2024年了，他还在说要毫不动摇的巩固和发展公有制经济。你想想，他会说可能说会改革吗？真正的改革吗？肯定不会。然后还有提到就是说农民的宅基地就好像我们知道的就是说第6项完善城乡的融合发展体制机制。然后第20点就讲到了保障进城落户农民合法土地的权益，然后什么依法维护进城落户农民的土地承包权、宅基地使用权，然后集体收益分配权，探索建立自愿有偿退出的办法。我们关注的是什么？重点是他要你有偿退出中国的农民宅基地自古就有，封建社会就是说帝王时代都可以保留，甚至日本侵略的时候也都保留直到1949年以后所有的这些老百姓的土地又被他收走了。所以说大饥荒怎么造成的？然后改革开放以后，也就是说邓小平、江泽民那个时代再次拥有了一些宅基地，对吧？现在习又想搞人民公社了，农民之后的生活只会更艰难。你想到他会改革吗？所以说根本不可能就冲这一点就不可能。农民的宅基地他已经想要有偿的收回至于这个有偿他来给钱能给多少我们真的不知道，那中共他不会给你很多的这一定是绝对的。然后再讲讲税改，税改就好像是第5大项中什么健全宏观经济治理体系然后就是说第17项17点就是深化税务制度改革，健全直接税体系完善综合和分类相结合的个人所得税制度，规范经营所得、资本所得、资产所得税税收政策，实行劳动性所得统一征税，深化税收征管改革，增加地方自主财力，然后拓展地方税源，适当扩大地方税收的管理权限。大家一定要看后面这几句话，什么？增强地方自主财力，拓展地方税源，适当扩大地方税收管理权限。然后我们这边待会再会具体聊。然后我这边查了一下就是根据中共国的财政部国库司发布的2023年的财政收支统计，也就是说地方当年仅保留全国税收的 54%， 然后但支出呢却占了全国的 86%， 也就是说失衡很严重。另外全国消费税收入当年总计是 1.6万亿元人民币，然后占全国税收的 8.9%， 而增值税收入则为 6.9万亿人民币，占全国税收的 38.3%。另外根据中共国财政部6月24日发布的统计，1到5月的公共预算收入就是说为 9.7万亿人民币，同比下降 2.8%， 但同期的支出却达到了 10.8万亿人民币，同比增加了 3.4%， 略高于收入。然后中央渴望就是将消费税全数划分给地方，而地方保留的增值税比例也将由现行的 5% 上修。另外中央将承担较高的养老和医疗责任，渴望让在逃高筑且难再靠土地供养的地方政府保留较多一点的税收。然后我们这边就要问为什么了大家都知道对于地方债来说，多保留的这点税收真的可能连利息都算不上。
就好像高盛跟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对于中共国的地方显性债务的估算是什么？是有94到96万亿人民币。那么实际上它的隐形债务会更多。那么通过地方融资平台的借贷，还有地方国企的债务这真的是天文数字。我们就是说，透过一些经济学家就估计，中共国地方的隐性债务规模在7万亿至11万亿美元之间，是中央政府债务的规模的2倍。这些债务中有多达8000亿美元是面临很高的违约风险。所以说我们前段时间说那么多暴雷是什么？就是连付利息，地方债的利息，很多金融产品的利息都付不出来。然后政府如果救助无法偿还的债务的这些融资平台，可能就会刺激冒失的一些借贷行为，制造更多的问题。如果让融资平台破产，可能又会使中共国银行业面临严重损失，并可能引发信贷紧缩，进一步削弱经济增长。不断增多的债务显然会阻碍中共国采取更多的刺激经济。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到，未来暴雷的会更多，而且很多的地方债务我们都知道通过三中全会透过这些方案，地方的税收一年可能会增加约什么2到5万亿的人民币然后对每年20多万人民币的支出虽然有一点点补，但是就是说补充，但是这点小钱真的是解决不了深陷危机的地方一个财政。那么根据三中全会的这些文件我们真的就是说，一方面可以看到了中共在加强中央集权，然后削弱地方掌控一个钱的一个权利，那另一方面又在增加什么地方的一个税务自主权这两个决定看上去是有一些矛盾的但仔细想一想，中央还是想集权更好的控制，也给地方更多盘剥的空间。那么地方听话就有益，但是不至于尾大不掉而失去控制其实这是一个很坏的结果。我们就简单解释一下，就是说现在中央的话，它因为我们都知道它也没有钱的，外资的这样的一个撤离，中共国也没有那么多钱，所以它就容许你地方的这一些政府，你可能对吧，你的税收你可以多留一点点，或者是说像我们知道的，你增加地方的自主财力，拓展地方税源。也就是说现在县官不如县管，你这些县管们，你只需要控制你这个地方的人不闹事，暴雷了不上中央去闹，或者是你把你自己土地上的能赚的钱能刮的钱你去刮，只要老百姓不闹事，我们容许你。但有个前提是什么？必须服从中央的一个就是说集权，也就是说服从习的领导。那么这些县官们或者这些市长省长们，只要听习的话，你就可以在当地为所欲为。所以说我们会知道老百姓是吧，在税收方面你会被倒查是吧30年的税，或者是很多网红也好，或者普通老百姓你要交更多的税。那么这一点你们有没有想过？所以说单就看这个三中全会的这样一个决定，增加地方自主财力，拓展地方税源，中共的老百姓中共国的老百姓接下来的日子你们的税收是一定是很多很多，而且会非常非常的艰难然后我们要讲你税收多那你肯定福利就高，对吧？但是这个要知道那是在欧美在那些全世界真正的就是说那些发达国家你可能能做到，也就是说高税收高福利。但是我们转头看一下国内的老百姓的这个一个民生首先我们要知道是什么？房产税已经来了，对吧？也就是说中共国的房产税已经来了，而且以前答应的是什么？三峡大坝建了，电费只要8分钱一度，现在是多少钱一度？都是1块多，对吧？水电油天然气我们都知道现在一定会全面涨价，因为它不涨价，地方这个财力它没有那么充盈，所以说水电油天然气接下来肯定要大涨。然后我们还知道的是什么？
以前的人可能觉得，哎呀，我到了60岁退休，对吧？但是现在也没有那么好啊，延迟退休已经明文规定了，接下来就要马上做了。老年人的创造老年人的就业岗位，延迟退休，我们都知道啊，养老金，中共的养老金亏空已经很多，那么你要延迟退休，所以说延迟退休已经要推出来，所以老百姓90后的人现在已经是说要渐进式的退休，所以我们的民生福利又更差了。另外我们还知道啊，以前可能是说国企的工资啊会还不错，对吧？现在啊已经严格规范国企工资，国企官员高薪的好日子也没有了啊！不知道会不会普遍退薪啊？因为现在很多事业单位，像银行单位啊，也开始在退薪啊，我们都知道，等等等等，我们现在就知道了，整个中共国的民生是越来越差。然后我们再请导播啊切换下一张 PPT 啊，给大家来看一看。好，这个是什么？这个是因为我们在网上也知道了，就是说现在中共国很多国内的同胞也在讲，现在还要建立全国统一的人口管理啊。为什么这样说？因为社会治安整体的防控体系已经在建立了啊。其实说很早已经在建立了，我记得在2010几年，应该我还在国内的时候，应该10年前。在深圳已经是早都在网格化管理，也就是说你住在任何一个地方，或者是说你去租一个门面房啊，或者是说你要开店啊，或者是租房啊，都有那种网格化的那一种，就是说叫什么网格员啊，管理员来找到你，来登记你的所有的资料。但是现在这种是全国统一了，也就是不仅仅是说北上广这些大城市了，也就是说在全国都要普及。啊，不仅仅是以前的户籍制度，那么现在是怎样？这个还据说是走向国际了啊，就是说深化执法司法国际化合作。未来是什么？如果你在匈牙利这些国家，或者是一带一路的这些国家，很有可能中共的这个黑手司法还可以伸到那些国家啊，甚至用司法的手段来陷害这些反共啊，或者说跟中共不对付的这些人。我们都知道啊，中共的这个猎狐计划，但是这是对所有中国老百姓的一个统一化人口管理。所以说未来你还想上访，未来你还想在网络上发一些反什么疫苗啊，或者是说反中共的这些言论，那么你会非常的艰难的。为什么？因为中共的这样的一个就是说人口管理啊，以及这个防控体系，就是针对老百姓的一个反抗。好，我刚才说了这么多，也请导播切换下一个 PPT。以上啊都是中共会主动就是说给到我们的，无论是水电涨价呀，包括延迟退休啊，包括这一些就是说更加的房产税的更严苛来。那么大家都知道，除了这一些中共的恶政之后，还有中共制造的人祸啊。大家都知道啊，无论是三峡的这个又第10坝，就是说第10个开闸放水啊，第10闸开闸放水，还是11闸，我们都不去管了。在湖北、湖南，在全国各地啊，今年的这个洪灾啊，我们都知道了，这不是天灾，这就是人祸。为什么这样讲？因为我们都知道啊，中共在平时旱季的时候，它是就是说蓄水来发电，到了涝季的时候，也就是说这个雨季的时候，它就开闸放水。所以说无论是这个湖南淹死了几万人的那个就是说平江那个水灾，还是我们知道的2021年的就是说那个郑州水灾，还是去年的涿州水灾，都是中共在泄洪。所以说我们真的中共国就是说在现在我们真的要看清楚，无论现在中共国官员在怎样的说，我们看到现在所有的政策来看到，包括现在的这个3中全会，以及现在的这样一个人祸，我们会看到待在中共国的一个老百姓是多么的一个艰难。那么此次3中全会虽然是开完了，无声无息了，但是我们可以很确定的是说，不可能会改革。因为正像我们刚才看到了文贵先生的那样一个视频，还是我们透过这2年以及中共推出的所有的这些政策，包括现在就是说让各地就是说自主来收税自主来创收，我们就可以看到中共
只会一条路走到黑。然后我们现在就可以直接进入到下一个部分。那么透过这一次的三中全会啊，开会之前，可能很多人会说什么，还有点希望。但是开完会之后，我们会发现，可以说中共国，我们真的就是说看到了习也好，或者整个习共也好，已经是绝对的一条路走到黑。然后我们请导播切换下一个 PPT， 我们先从下一个 PPT 来开始聊。好，我们上面有3张图片啊。我们要讲的这个话题是什么？中共已经进入了垃圾时间啊。或者说是习共已经进入了垃圾时间。为什么这么讲啊？大家可以看到，在北京有3个地方每天排着几百米的长龙啊。第一个就是老毛拉路的纪念堂，那第二个呢是国家信访局，第3个是美国大使馆办签证的地方。那么这3条长龙啊，有的网友说什么一条在幻想过去啊，就说毛拉路那个，然后一条呢在控诉现在，一条在奔向未来。那么其实以上啊都不对啊。其实我们都知道，如果中共不灭亡，中国人的辛酸痛苦无奈都不会改变。所以说啊，第3条也不可能是能奔向未来，只不过是有点希望。我们都知道，中共自从放出了病毒之后，包括对香港，包括接下来就是说可能的台海战役，以及接下来的病毒溯源啊，如果我们不跟中共切割，随时可能在中共的影响了这个世界导致的这样一个反华排华现象，我们即使是你到了美国，我们也可能没有未来。就好像我们现在人在海外，但是在病毒期间，我们都知道我们也是不自由的，我们也是很危险的。所以说我们现在也讲到了，我们真的还是要回到我们一定要告诉中国人的，或者是我们的同胞的啊。现在我们到了一个很关键的时期啊，这也就是什么？中共的一个垃圾时间时期。就这次的三中全会而言啊，我们可以怎样理解？理解就是说什么都没有讲，但也能理解为什么都不要讲。为什么？因为其实真的看到了习他已经是一条道走到黑了。在政治上，虽然会议上是把历任领导人都提及了，也没有强化习的一个地位，但是我们都知道他已经不跟任何人分享权力了啊，所有的小组长都是他当，而集权跟内斗啊只会加码。然后在经济上，就是三中全会的文件大家都看了，老习他是重提公有制，可以想到啊，私营经济的生存空间啊，就是私营经济的这个生存空间几乎没有了。然后在民生上，我们刚才聊到了什么房产税啊、延迟退休啊，包括遮遮掩掩的以前的什么这个国企的工资啊，也都在这一次，也就是说在必须控制了。再加上消费税啊，以及我们都知道的倒查税收30年啊等等的这些啊，我们可以想象得到，谁都逃不过习的这样的一个黑手了，或者说他这样一个控制，包括啊，不仅是墙内的这一些活着的人矿啊老百姓，还有9600万的这些党员，现在也将沦为党奴。所以说这次三中全会开完，等于是中共跟全世界摊牌了，我们中国人该怎么办？该如何拯救自己和家人啊？我们现在可以看看世界啊，看看川普还有万斯啊对中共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啊，美国那一边越来越严重，以及全世界不仅仅是美国的什么布林肯啊、伯恩斯啊，以及刚刚结束的这个北约的峰会，对吧？北约是怎样对中共支援俄罗斯的这样的武器的这样，所以说接下来支援俄罗斯的得到的制裁也会越来越严，还不包括了什么病毒溯源啊，以及中共所有的这一些对世界的这些伤害的这些东西。所以未来我们可以看到，真的我们现在可以很确定的讲，现在就是中共的历史的垃圾时间啊。我们都知道垃圾时间是怎样，垃圾时间就好像比赛赛场上，在篮球赛场上也有垃圾时间，足球赛场上也有垃圾时间，也就是说你无论再怎么踢也改变不了比分。那么现在进入了中共的历史垃圾时间，也是说无论中共怎样去努力，他也无法改变中共一个灭亡的一个结局。那就是说在中共灭亡前，他这个垃圾时间我们要做什么？
这是我们最后要来聊的。接下来啊，请导播为我们切放一个视频。这个视频文贵先生啊几年前告诉我们的，现在我觉得正是时候，我们好好来学习一下。有请导播为我们切放视频2。很多战友给我发信息，文贵啊，到底未来的共产党灭了以后，中国谁会当领导人？全世界在问这问题。我告诉大家了，新中国联邦将永远不参与中国的政治，但是新中国联邦永远会监督中国人民实现一人一票、独立的法治和信仰的自由的政权的诞生。国内多少有良知、有能力的现在在体制内的共产党员在频繁的和我们联系，他们已经看到了共产党即将崩塌之后，他们应该做什么。所以，中国共产党的倒闭一定是很快发生，只是什么时间会带走多少人？我现在最担心的事情，不要在我们失控的情况下倒下去，那会带走很多中国人的生命，会让中国人有更多的损失。我们希望是在国际社会合作的情况下，让共产党在可控的时间内、可控的方式下和可控制的政权的平稳过渡下，减少人道灾难的情况下，产生中国的新一届政府。我有很大的把握是能做到的，但取决于国内的同胞和党内的战友们共同的努力。最重要的事情还要靠以共灭共，和通过我们战友的真善狠和微针不破、追求法治、民主、信仰、自由的原则上，要相信99.99%党员都是我们的同胞，都是可信的、可用的。只有那几十个人、十几个人是真正的最怀祸首。把这个蛇头打掉，大家都解放，这个国家机器永远不可能停止运转。不用担心，中国人的智慧和中国人的善良和中国人从来不去谋取其他国家的领土和权利的这样的民族，应该得到更好的、美好的未来、和平的未来。关键要与西方建立一个1000年的和平协议，和得到西方国际社会的支持。世界向中国人开放，中国向世界开放，这是新中国联邦的最终目标。团结绝大多数人，维护海外华人的利益和形象，建立一个不可征服的金融实力的力量的新中国联邦，全面覆盖全世界各个领域的新中国联邦的经济、文化、媒体、世界人脉关系的影响力量，绝对的力量，是决定我们新中国联邦是否有能力能监督没有共产党的新中国权力的诞生，这是个根本，一切还得靠实力。好，欢迎回来啊！这是2020年啊11月份文贵先生的这样的一个视频。在这里也一定跟大家讲一下啊，文贵先生很多视频几年前我们听的并不是说太明白，现在透过这几年啊，特别是这一次20届三中全会开完之后，开会之前可能党内的同志啊，或者是很多站在中间的呀，或者是普通老百姓，可能还抱有幻想。其实开完会之后，大家真的要放弃幻想，包括很多西方的人也要放弃幻想。那么战友们要做什么？首先啊，现在是中共的历史垃圾时间，我们不该被他拖累，对吧？不该成为中共般的这个垃圾啊，被他们就是说带走，因为我们都知道他倒下，不要让我们被牵累。那么文贵先生讲得很好，而且在这里啊，先就是讲一讲啊，新中国联邦我们一定要告诉世界的什么？就像文贵先生说的，我们永远不参与中国的政治啊，但会永远对中国人民实现一人一票，包括独立法治啊、信仰自由的政权的诞生来进行监督。然后啊，文贵先生有讲到中共的倒台很快会发生，这就是时间和代价的问题。真的2025年真的我就看到现在美国无论是华盛顿宣言还是最近美国的所有的这一些，就是说2023年就是说这个两党的一个灭共的这个共识的一个达成，对吧？我们真的可以看到共产党在可控的时间、可控的方式、可控的就是说平稳过渡下倒台，这个真的需要国内的同胞还有党内战友的共同努力啊！只要把那10几个老杂毛，或者是那一些最坏的那些人，就是说把他们搞定，真的就已经可以就是说解决这些问题。然后灭共后，中国关键要与西方建立一个1000年和平的协议，并得到西方国际的支持，与世界相互开放。然后这就是我们就是说与世界建立1000年和平最重要的是什么？我们新中国联邦人啊，我们就要做这一些啊，我们要代表海外华人啊，包括新中国人的形象啊，然后我们建立有金融实力的新中国联邦，对吧？所有这一切啊，我们都是战友们要去做的。那么我们现在最重要的做什么？就像文贵先生说，我们最重要的就是说告诉墙内的同胞，外面的灭共好形势，对吧？然后要告诉这个外面的这一些国际友人，或者说有灭共的这些人，想灭共的这些国际友人，让他们知道中共已经快要死亡到哪一步了，对吧？应该要拔管子了吗？还是要直接的就是说给一针呢，对吧？这些就是需要我们所有战友来做的，
就是说把这个信息的一个流通。大家要知道，我们都知道文贵先生这一次的庭审，对吧？这一次的庭审可能是对文贵先生好像看上去不利，但是就这样，中共都不敢在各大媒体上来说文贵先生庭审的结果，只是在凤凰卫视这个中共的军方控制的媒体上聊了一点点为什么？因为中共真的知道文贵先生是真正的就是说中共最害怕的人，他也知道中共的命门命门在哪里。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到，无论是说我们这两个视频可以看到文贵先生首先他看透了习，他就是个疯子，他绝对不会来真正的改革开放。他也看到了我们已经真的就是很快就会迎来灭共的一个时刻，但是我们要以一个合适的方式、合适的这个时间点，以及中共合适的这个倒下的一个状况来迎接他，而不要让他带走中国人，或者是伤害很多中国人的利益，这就是我们要做的。所以说我们就是把文贵先生的这些直播或者是这些信息好好的传递，那么在中共的这个历史垃圾时间这个进入历史垃圾时间，我们干什么？等也可以把中共等着灭亡这就是我们所有爆料革命战友我们的信心、我们的底气、我们的实力。好的感谢战友们收看本期的深度报道。诡异的三中全会，真正的就是代表中共进入了历史垃圾时间。那么我们战友继续做好我们的首要任务，那就是传播爆料革命的信息，在自己的安全能力范围之下尽量去传播。好的，感谢大家收看我们本期的深度报道，也谢谢我们今天的导播舍我其谁，还有再继续感谢我的搭档朱丽叶身体非常不适，但是希望他下一周能够满血回归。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